朋友们，看这光，这水，这雪山，猜猜我们到了哪？我们现在在西藏。西藏，遥远的世界第3极，高海拔与缺氧，高原、雪山、天空、转经筒和经幡，藏族姑娘舞蹈中翻飞的长袖。进藏是一种早已刻在潜意识里的向往。正如郑钧在写《回到拉萨》前根本就没有去过西藏，在一代青年心里，那是想象远方、接近天堂的符号。但西藏似乎又没有那么远。白塔寺、雍和宫、北海公园，从小到大，我们耳濡目染着藏传佛教的美学气息。藏地文化有时让我们无比亲近。年少时，我们曾以为地理的远方与高度的极限，似乎就等于精神的彼岸。而真实的西藏到底是什么样的？所以这一次的清单人生，就让我们回到最熟悉的远方，完成我少年时的梦想，也是我第一次的进藏。同志们，我们现在落地灵芝了。哇塞，有点感觉了，这个高反，有点喘不上气儿。您现在感觉如何？就是气短，然后其他还好。刚刚有一点小头疼，现在好一点。我为什么这么久都没有进过藏？是因为我当年去爬玉龙雪山的时候，就是高反到快死了，所以我当时就觉得只要是高原的地方，我绝对不会去。现在年纪大了，新陈代谢没那么快了，我就觉得我可以挑战一下这边。选择从林芝进藏，是因为深知高反的力量。这里有高原新手村之称啊。作为旅途的起点，这里的平均海拔只有3000米。那雅鲁藏布江在这里切割出了世界上最长最深的河流峡谷。来自印度洋的暖湿气流通过峡谷北上，为这里带来了充沛的降水，甚至超过了同纬度的杭州和上海。因此，这里也被称为藏地江南，对于我们这样先天高反的圣体非常友好。哇，这是我们今晚的酒店，后面就是雪山。我们现在入住了啊，前面的这个位置，大家看，我们面前正对面就是南迦巴瓦峰。10人9不遇，那很稳定的，我们应该是那9。为了能够克服高反啊，我们有非常多的这个准备。首先第一个展示。by the way， 这不是全部。鼻子。鼻子吸啊。鼻子害鼻子吸啊。哦，是鼻子吸啊。你装不进去啊！我鼻子跟嘴没法同框在里边。鼻子太高了。第二个就是葡萄糖啊，大白兔奶糖，指甲式的血氧仪。大家知道，在高原上是不能感冒的，因为这边温差比较大，如果感冒的话会被放大，而且会很危险。所以我们也准备了感冒灵。然后来之前呢，米老师还给我喝了这个1个礼拜的藏红花。大郎，喝茶。然后，陆哥，你们来之前喝没喝藏红花？喝了，他给我喝了。你们觉得管用吗？藏红花不治高反，是红景天，我买错了。你说完我胸就闷了。所以这次我们做了充足的准备啊，所以相信这一次绝对不会100%啊，绝对不会高反。你看我们现在到。当然，每个人高反的症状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别控制，放松，走，快走。像我这种滑膜炎，就是高原气压较低，可能导致关节内已有的积液因外部压力下降而轻微膨胀，这样就会增加关节腔内的压力，刺激周围末梢神经，引发疼痛。那你在哪儿买拐呢？拐呀！而苗老师的高反更多可能是精神上的。你好，给我来一个冰咖啡，冰美式。这就家暴，看到没有？家暴我。
我觉得适应了，没有什么反应了，真的。现在好一点。你看我心率已经降到75了。但你知道我的静心心率是多少吗？我的静心心率只有40多。你能活到120，真的。你等我死了，你会找老头吗？会吧？啊？会。哇！我觉得你死了之后我不会，但是你坐在轮椅上的时候，我会把你推到了广场上面，让你看着我跟别的老头跳舞。那为了满载我们的行李和高原装备，而且在漫长又严苛的高原自驾路途中获得舒适可靠的体验，我们选择了大众全新发布的途昂 Pro， 准备沿着此生必驾的318国道前往波密，见证一场盛大的桃花节。一个能放下所有战备物资的大容量后车厢，是人类给自己脆弱的肉体装备的钢铁盾牌。现在我们海拔多高啊3039。我18岁的时候上玉龙雪山。高反最严重那次就是4680，我记得特别清楚，就这个数。哇，那今天比那次要再高20米，哇塞，挑战自我呀，哥！大家祝我们好运。国道318横穿中国国境的东西，这条从时间和空间跨度上都无可超越的景观大道，被誉为此生必驾。而灵芝到波密的这一段路程，被很多人称为318国道中最精华的一段。现在就是每爬升100米，它就会温度下降0.6嘛，所以你看植被已经不一样了。3962了，同学们啊，下雪了，对，好美呀，这个松。从海拔3000米一路爬升，沿途景观也渐次变化，阔叶林的绿意将逐渐褪色变黄，直至变成皑皑的雪原。那前方等待我们的是这一路的最高点，海拔4720米的色季拉山口。4325了，我感觉我浑身很热，我脸很烫。然后呼吸比较急促，然后感觉脑子不太转，缺氧，就是想思考，就是有点，对，开车更像是一个，就是反应，生理反应，我脑子怎么不转了？你行不行？你别开了。朋友们，我现在在这个位置是4700米，大家可以看到跟下面的这个自然风光已经完完全全不一样了，就是啊，然后对，这是第一，第二，我感觉我脑子不太转，所以在这个时候就尽可能不要剧烈的运动啊什么的，对。高原反应本质上是一场人体与稀薄空气的微观战争，随着海拔爬升，呼吸加快，心率增加，都是身体试图摄入更多氧气的表现。哦，这有个牦牛。我这有个假的，哇，太抽象了。哦，真的。假的。牛，老头老太们都生龙活虎，我搁这。不行了，走吧，不行了，结束了，我不行了，这没啥可拍的。结束了，没啥可拍的。走吧。我不行了，我他妈膝盖还是肿的。你小心点啊。我先不去了。那我先上吧。我这膝盖好痛，我膝盖。我操！我已经能想象到我的晚年生活了。你坐在轮椅上的时候，我会把你推到了广场上面，让你看着我跟别的老头跳舞。啊，还行吗？什么？你还行吗？什么？你还行吗？还行。你吞个口水。我听不见你说话。我现在听不见你说话。我听不见你说话。我有点耳鸣，我听不见你说话。我们以后就定居在西藏吧，这样我就可以每天吃米了。我没事，我啥事没有。老师也拍下的岩石呢，但是我还是有点喘呀，我歇会儿，我要去一下。休息了。虽然只是短短驻足，但也实实在在地刷新了我人生中到达的最高点。我突然意识到一个问题，陆老师，你可以的，挑战成功了。挑战成功的喜悦没有维持太久，
当我们到达波密时，发现了一个坏消息。就往年这个桃花吧，应该都已经盛开了。这个时候，现在都秃的。现在你能看到一些花骨朵。一会儿在我们的计划里，从灵芝到波密看桃花，再经过长长的转山，到达中国的最后一个秘境，也是最后一个通公路的线——墨脱。但因为前几天一场暴雪的不期而至，在往年本应该争相开放的桃花纷纷睡起了回笼觉。想要看到10里桃花盛放山谷的梦幻画面，还要再等个10天。那于是我们在波密就临时改变了行程，准备去实现本次进藏的第2个目标，穿着一身藏服去拍摄一组人生照片。但是在出发之前啊，米老师就早早地搭配好了自己的藏服。这个妆，你是一会儿要穿藏服吗？对啊，刚刚你们拍延时的时候，我化了个妆。不是，那我的藏服呢？你自己提前买的？嗯。你在哪儿买的？网上。哇，你看这也看到雪山，这后面镜子可以。那我的藏服呢？你也想穿？你必须上身试，你又不是我，随便穿什么都好看。我们现在准备来买藏服了，挑吧，好多好多的衣服。我喜欢这个，穿这绿的吧，你觉得呢？您给我拿一个衬衣行吗？还有再大点的吗？这大的不好看，这个是180斤、70斤。 180斤都能穿，我穿小，我妈呀！麻的，磨练麻的。我知道，麻的。哦，然后是这样是吧？哦，哇，这么长，这袖子头这也太大了。我瞅瞅谁跟我撞衫。这跟小孩穿大人衣服似的。你给我过来。这么大吗？就这样子呀。好显胖啊！怎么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？切瘦一点的好，太紧了紧实不好看。有点显胖吧？就这一个号这样头点直接这样穿上好看呢。我有点显胖。来，你得脱下来，2个鞋脱下来，这样年龄感有点上去，是吗？我脑袋还想着丁真的那个画面。你得就这样穿呀。不对行，这一套可能不太适合他，我们换一个吧。干活了，你再换吧。就不搭。我觉得是不是跟里边的衣服有关？这儿难受，越穿越小了。陆老师，这可能与藏服无缘了。就是问题是陆哥也不胖，那不知道为什么。这边藏服会让我有一种感觉，就是他们比较，就是给游客的，我觉得更加是，就是没有一种手工的感觉。其实我就特别想跟你拍一组藏服写真，没想到只能变成我单人少女写真。还是想去桃花沟看桃花的，结果这个桃花也没开，所以我临时找了一个行程，就我带米老师准备去，体验一下做藏服。之前也有别的自媒体拍过，我就去问了他，他跟我说他没有联系方式，让我们到这个德基村，说随便问一个路人都知道，问一下吧。您好，有一个做藏服的那个白马先生，您知道在哪个村子吗？白马白马啊，白马不知道，白马金巴白马。不知道。哦，您不知道是吧？对。好嘞，谢谢您。下边再问一下是吧？谢谢。好嘞，谢谢您。哇，这村还挺大的呢。好，谢谢。我想问一个人，就是您知道有一个做藏服的，不知道金巴老师在哪里吗？白马金巴先生在哪儿？您好，您。我也不知道。不是家喻户晓吗？不知道。好嘞。谢谢。不好意思啊。白马金巴是吧？对。白马金巴。最上嘛。哦。下面一个村嘛。下面那个村叫什么呀？罗巴村，这还有下面一个村嘛，这地方是他的村。哦，我明白了，我们现在在这儿，然后若巴村在这儿，再往下一个村。我的妈呀，未知，考验车技。又开始探险了。咱们这个大众途昂的越野能力真的是非常强。你看这都什么路啊，都是这种石头，丝毫不费劲儿啊，就说过就过来了，屌啊！这是啥呀？真的有村吗？他能住这儿？啊？这一个房子都没有。回去吧，这前面没路了。最终，走投无路的我们拨通了波密县政府的电话，在他们的帮助下，我们联系到了村里的文化干事。喂。在得知我们的来意以后，他们非常热情地答应带我们去找白马老师，还提出了白马老师不懂汉语，可以为我们现场进行翻译。哇，您过来，那
您远吗？10多分钟。哦，谢谢。是他们吗？哦，对，白马情况下，那我们跟着你是吧？好嘞。如果我们没打这个电话，找到可能性为0。啊，哎，这就是白马这是白马老师吗？老师是吧？哎，你好。您好。好喝吗？好喝吧？真的很好喝。霸王茶姬，哎，你怎么还会有还抓拍呢？我们没准备好。3？敬你送。好，哎。好，你拍我。我看一下，竟然还不错呢，很好看呢。我看看拍的。它加了滤镜，还不错呢。好，再拍一下。好看吗？好看。哎，又要跟我拍照，我们等一下吧，好不好？我有点今天一直在被营业。我拍不动了。哎，给我拍照呗。谁呀你？小年纪已经掌握了这个人像摄影的3要素了，非常有前途。哇，太漂亮了。那些别人的，各个家的那土的那土的。这是哪里？看看对没对？对吧？我踩了。小心手啊。都是陪我过来嘞。他在拍照的这嘛，在这楼梯。好。哦。这是个什么呀？这是鞋子的小鞋子，这样子。对，就这个。这样子。这个多少钱一个？65一个。回头抽给大家看，超级精致，手工的小靴子。这个超好看，这是刀哎。这是男士鞋子。哦，藏靴是吧？对，藏靴。好漂亮。骑马的时候穿的。哦。那是个电机的呢，这个是个他那么的，这卡的是个那个，那是个这真的。这个是女士的腰带。我一直很好奇，就是这个是什么材料？小人对，他小人偷的。这些是在藏族的哪个节日会穿出去的？当然，他说对天呀的感觉，有这个嘛？我们里呢那个毛包，他说他从外给搞的，他起地搞的，他搞毛包的。我看到摊着的那些藏服，我在想我买的是啥呀？他说也会记得蛮得多的，对我出去自己看到的，这走路也做看到。那衣服做了那么多，它最终的销路还好吗？他刚开始把没全从他，但他这行做的呢，对，行做的呢，因为1吨的2吨重的，也嘛从脚嘛，他小做的呢，小我拉了的，当多，你多个没得，你做要嘛，总没要嘛。我们做这一套衣服大概都要用多久？这也不干的，今年俺这做的团队也干一点的，你不怎么他在做着嘛？这小书配家配那样，我的理解，我的那个。您的手艺是跟爸爸学的吗？还是跟？让他拍了去。啊，他啊。然后他老多久在工作里呢，老绝对他能做些，也打算看还老多呢。他会做？啊，真的吗？那你的手艺怎么样？还不错。白马老师继承自祖辈的手艺，儿子还会，但金炮在短视频里长大的年轻一辈儿，至少目前已不愿再学。没有啥，现在小孩也不怎么兴趣啥。打算联系不得。你路多的人啊嘛，路啊上大龙开的，这鸟人你这路的这路啊现在这多。村里的有些年轻人想学啥，但是那个就是。他是推荐给你的嘛，这都原理这些这些。您学艺的时候苦不苦啊？他除了种的干了要这里了。他干，当我们抓登山那人那爬骆驼的，干里其他没得。刚学的时候。干里就打过来用过的就把木头没得，干里其他没得。这真的这都怕，这从我们过这旁的没得路了，这马上路就了的。就这样了。就这样子。
当像我们这样的游客尝试穿上真正的藏服，融入当地传统文化，却迅速地从藏人的日常中褪去，变成了节日和庆典的点缀。传统手艺的传承问题，不只是隐居深山村庄代代相传的匠人要面临的问题。千里之外，在西藏的中心拉萨的一家藏坛厂，也处在相似的境地中。都是岁数很大的，都是岁数很大的，年轻的基本上像我这样没有，就没有。那这20位师傅现在还会收徒弟什么的吗？坚持得下来吗？要学到3到5年。现在年轻人很少来做，也比较苦哦。可能更多的都是愿意去做公务员之类的，更高收入一点的工作。卖的这么贵，它还是盈利有问题吗？它卖的贵，但是它产量很低啊。哎，那这些设计都是谁出的呢？卡瓦间的设计是这个。有一个师傅是吧？有个画。在尼泊尔已经70多岁了，他叫卓玛拉，是创始人，最早一批接受高等教育的藏族人。哦。现在70%的设计都在沿用他以前留下来的那些是老照片，基本上做大尺寸的，然后是出口到全世界，还有一些被偷掉了。哎呦，偷掉是什么意思？就因为以前管理不善嘛，然后有很多设计被偷了。他们每个人都会这些花都会吗？都会，他只要有图纸他都会。哇哦！那些师傅老了怎么办呢？现在老了就退休呀。仰望着高峰的人们，曾经用双手编织的毛毯足以抵抗严寒。可今天，这些由藏北羊毛织就的厚厚毯子，对内陷入了抄袭和知识产权的维护，对外陷入了关税和出口的生存困境。真的有一说一，这个老虎很好看，就买这个吧。干头儿，哎，干头。为了支持非遗，6600，家人们帮我投一个币，好不好？谢谢，让我回个血，好不好？说回波密的行程，当得知了我们此行的目的后，白马老师为我们2个各自选了一身藏服。这个头这个小了过去的，那昨天昆都真的看到，8们的都在路。哇，好漂亮啊！让更多的人知道，就是这个手艺存在，有用吗？有帮助吗？他真的，他说他对军关注，他好像说，他这什么，他别在东北那种就么全的，他叫嘛推家都要在的，他别种的。他高压说，这电啊，这怎么多呢？这搞爸爸搞民众哪里这把这里这里的这别把钱的。藏服对平原的人来说，更像是藏族文化最浓缩的标志。宽腰、长袖是为了能够作为口袋装载物品，只穿一边袖子是为了适应昼夜过大的温差。藏地五彩的浓烈蕴含着信仰与自然的崇拜，在高原之上，自然的尺幅巨大，藏服是天高地阔之中人存在的证明。驼背。我想进藏的意义是确认雪域之上，大陆尽头的远方不远。西藏无常，但并不陌生；自然猛烈，但文明温柔。当我们将旅行的意义超脱在所谓的计划清单之外，放弃对宏大景观的追逐，而支撑我们度过无常的是去聆听和记录人的故事和生活本身。是那些朴实羞涩的手艺人，一针一线、经纬之间留下的动人的纹路和触感。这也许远比清单中打卡桃花在人生中更有穿透力。藏服与藏毯不仅是一件物品，更像是文明托付它，要求我们超越拥有的喜悦。理解记忆背后可贵的在于时间的承载，那是经历了漫长的时间周期才得以建立的美学与实用主义，有一种无法被轻易取代的可靠与信任。相信大众也是。
当晒痕褪去，血氧值恢复正常，西藏的风吹翻动才慢慢刻入记忆。我们想体验一下这个最原始的藏餐。这个牦牛是不放血。哦，直接杀掉烘干。一直一个不吱声。我们今天要出发到墨脱，因为是边境，我们需要办无犯罪证明，要提前去申请一个。墨脱它这边是双进单出，啥意思啊？2个人进去，1个人出来。全国最后一个通公路的县城墨脱，道路封闭。昨晚下大雪，现在在清理冰面。去拉萨要多久啊？